起初只是一场普通的暴雨，无人在意，但谁也没想到，接踵而至的极寒暴雪带着狂风席卷全球，零下80度的低温，而这一切都只是一个开始。我的手机由于低温影响，也被自动关机了。现在危机当头，时不待我。我们公司在写字楼的第19层，虽然隔了一个周末，再加上连日的极寒，整栋楼可能没什么人了。但是由于各种因素被困在公司的，未必只有我自己。万一彻底陷入极寒困境，我或许需要用最原始的火来维系生命。现在就只剩一个问题，要不要去1楼大厅看看，再搜集一些东西。说真的，空无一人的写字楼又断了电，要一个人走19层楼梯，我还真犯怵。可要是不去，谁知道这末日要持续多久呢？随后我套上最后的羽绒服，又拿了把魔仙刀防身，将休息室的门锁住，战战兢兢地下了楼。原本就阴冷的楼道，现在更是寒冷彻骨，我整个人几乎快要被冻僵了。刚拐下16楼的拐角，一阵猛烈的寒风卷着冰雪渣扑进来，狠狠地砸在我的脸上。窗户不知什么时候被冻裂了，此刻已经被风吹开一道裂口，分不清到底是风雪还是玻璃碴子，就这么冲了过来。脸颊一阵疼痛，我僵直的身子根本来不及反应，就被掀翻在地，顺着楼梯滚了下去。因为身上冻得僵木，就算滚下来一时也没觉得疼，但滚下来的时候头部撞到了楼梯，尖锐的疼痛让我眼前发黑，就要晕过去。此时我感觉额头有股液体流了下来，是血。不行，要是昏睡过去，一定会被冻死在这里的。冻裂的窗口还在猛烈地往楼道里灌着冰雪。这么一小会儿的功夫，我身上已经被压了一层积雪，那雪不像认知中的蓬松，而是夹着冰碴，又冷又硬。额头上的伤口很快被雪冻住，我尝试起身，额头传来撕裂般的疼痛。气温太低了，那血已经把我的皮肤和地面粘在了一起，只是轻微的动了动，就传来钻心的疼痛。我把心一横，用手撑着地面，用最快的速度起了身。不出所料，地上粘着斑斑血迹的皮肉，甚至还扯下了一缕头发。浑身冻得麻木，我眼眶里的泪水簌簌而下。以前看到所谓冬天舔电线杆被粘住舌头的事情，我向来是当个段子听的，没想到这次亲身经历了。不过幸运的是，身上似乎并没有更严重的伤，这也坚定了我一定要去搜寻物资的想法，要趁着现在的温度还要不了我的命。从前熙熙攘攘的写字楼如今沉寂一片，我觉得自己仿佛置身一个巨大的停尸间。末日带给人的恐怖，除了生死，还有孤独。我没有碰到其他人，1楼大厅的门已经被冰雪封得死死的，根本出不去。极寒的气温让受伤的我已经有些受不住了，但我不敢停下来，我怕一停就再也动不了了。摆放快递外卖的长桌上凌乱不堪，我找到很多未拆封的零食，还有一整箱的矿泉水。可惜我现在没有力气搬到楼上去，只能放弃大件物品，拿走相对来说轻巧的。不过令我兴奋的是，我还在前台翻出了一整盒的葡萄糖。我本想着先喝一瓶补充体力，但葡萄糖早就被冻住了。我又随手从地上捡了个包，把翻找到的东西都装进去。上楼比下楼费力多了，到最后我已经没有力气站立，大脑几乎已经失去了思考的能力，只剩求生的本能让我继续前行。我数次停下来，胸口闷痛着，眼前一片模糊，直到感受到16层那扇冻破的窗里灌进来的寒风，我才清醒了几分。快了，就要到了。这时我发现楼道里灌进来的雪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多，我心里一喜，难道雪要停了吗？这个想法给了我极大的勇气，就算双腿被冻僵，我也没有停下来，狼狈又艰难地爬到公司门口。就在我打算开门的时候，脚腕忽然被什么东西抓住了，后背窜起一阵难掩的恐惧，我本能地尖叫起来，往后看去，不知从哪冒出来一个陌生男人，此刻正瞪着眼，趴在地上死死扣住我的脚腕。那张脸青紫难看，像是地狱中的冻死鬼，发出的声音也嘶哑的厉害。把物资交出来，不然我杀了你。他只穿了件短袖，裸露的皮肤上满是伤口和冻住的血迹。直到看清他衣服上的 logo， 我才认出他是楼上健身房的老板。他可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很喜欢骚扰女学员，我也被他骚扰过，最后甚至还闹到了警察局。他也因此怀恨在心，直接到我公司闹事，还造我黄谣。没想到真是冤家路窄，居然在这个时候遇见了。我又慌又怕，但我刚爬了19楼，早就筋疲力尽，根本没有能把他甩开的力气。何况他看定了我有物资，这种你死我活的紧要关头，
怎么可能轻易放过我？我被他一拽，摔倒在了地上，痛得倒吸一口凉气。他想趁机爬起来往我们公司里面冲，还好，就算他再怎么强壮，毕竟穿着短袖被冻了好几天，估计也没什么吃的，所以战斗力也大打折扣。我毫不犹豫地抽出魔仙刀，直刺他面门。在他吃痛的时候，我赶紧进公司锁上门，就差一点被锁在外面的就是我了。我没有那么圣母心，末日当前，谁都不能保证自己可以活多久。面对这种败类，我更不会在意他是什么下场。求求你，给我一些吃的吧。上次的事是我的错，我不想死，我好冷。我只是告诉他1楼有食物，不过他到底能不能活下去，就要看他的命了。公司厚重的玻璃门采用了银行级别的防弹玻璃，它是撞不破的。我没再理会身后的哀求和咒骂，回到了休息室里。没有电，没有热水，我已经快撑不住了。